个在传统生意成功的女商人，发现了全美世界能够让她的生命发光发热，立即付诸行动。最后，在短短18个月的时间内，攀登成为伯杰企业经理的高峰，写下全美世界的另一纪录。老实说，作为老板也赚了不少钱，可是我总觉得心里有一种难以形容的失落感。换句话说，只是赚钱并不能让我获得人生的成就感与满足感。一开始美琴对直销毫不了解，不过当她看见 Maggie 浑身充满干劲与热忱而感到好奇时，并开始想要来了解全美世界到底是如何培育出像 Maggie 这样的领袖。他开始使用全美世界的产品，他发现了产品的神奇效果。之后通过105全美人生课程的培训，使他对公司的四大价值观有了深刻的领悟。于是他开始全心投入全美事业。我非常认同公司的四大价值观：和谐、诚信、积极与共享。深感全美世界就像一间充满温情的公司。两位创办人所说的与所做的往往都是一致的。我觉得美琴拥有巨大的潜能可以被开发，在我们一起打拼的过程中，我看到了她成功的特质：肯做、肯学，并敢于改变。更重要的是，她拥有坚持到底的性格。阿嘟嘟做啥没？阿妈美琴啊，爸爸今天上班哦，来对个呀，不如阿开阿开，别等啦，都卡里边久久。来么家问呢，所以今年交片开的，家里啊那边哦，不都认为拉片片，没片开问呢，今朝如果来，阿明年别带那么一片，等家比如不属于今朝路啊，过去老保护也离你难改吧。过去，美琴虽然能够通过金钱捐助社会需要帮助的人士，然而在加入全美事业之后，她发现她的付出与贡献，原来还可以扩大到更大的范围。不单是金钱上的帮助，在这里他还能让别人的人生从此改变，而自己也在这过程中获得前所未有的成就感与满足感。这正是他一直在寻找的人生意义的解答。站在伯杰企业经理的高峰上，展望自己接下来的未来，美琴看到了自己的使命。他要把他的成功播种，也要把全美世界的理念不断传播。他要在他的祖国缅甸继续扩展全美事业，从现有的地区开始，逐步的将网络扩大到更多的城镇，务必让缅甸的每一位同胞都有机会参与全美事业。我相信自己，相信产品，更相信公司。这不变的信念就是我成功的秘诀。我有一个梦想，就是要让所有的祖国同胞都有机会参与全美事业，共创全美人生，从而改变命运与人生。